一个老妈妈，哎呀，好，讲吧。尊敬的陆军台长，我母亲呢今年90岁，市长是谁的你了？我呢本人是上海市佛教居士的图书馆里的。去年农历七月份。你会不会讲国语啊？1910年，农历七月份忽然想通了。他是上海佛教协会里边下面一个图书馆的啊，对啊，然后呢他呢后来去一个居士呢跟我介绍了鲁台长的法门。你这个就不要讲了，你就直接讲你妈妈什么病吧。他小中风以后现在就吃东西也困难。他是什么小中风是吧？啊，小中风现在不站不起来，手脚都会动。你看看他有没有手脚会不会动啊？不能动。都能动的啊，脚也能动，手也能动，就站不起来，腰部好像没力了。几几年属什么呢？1922年属狗的。22年是吧？属狗的是吧？现在没有生命危险。他虽然他这个人前世有修的，只不过今世造口业造的太多。他讲下辈啊，讲小辈，讲人家坏话太多。你听得懂吗？是这样。我告诉你，他呢现在呢，我告诉你偏瘫了。对，他已经偏瘫了。对，但是呢我告诉你，他的这个后面这个腰椎啊还没有完全瘫。所以他的真的要腰要直起来，腰还是直得起来的。他的脑神经呢控制的手和脚还有点用，但是呢手能控制，但是脚不能控制。你听得懂吗？对，我先把它分析给你听，接下来台长帮你说，你帮他要好好念小房子，像他这个要念398章。398章。然后你要告诉我，是不是要1000多章？我帮他念是不是？还要念，好吗？我告诉你，还有这个老妈妈身上有灵性。有灵性。她有一个姐姐，也不知道是妹妹，跟她关系非常好的。比他死得早的时候，他哭，痛哭，然后呢，这个姐姐就一直挂念他，这个姐姐也不知道妹妹在他身上，听得懂吗？他姐姐没嘛妹妹。他姐姐死了是不是啊？好了，看见吗？在他身上，明白吗？他现在能不能讲话？能不能讲话？老妈妈，你相信不相信卢台长啊？你相信不相信观世音菩萨啊？你相信不相信自己身体会做好啊？身体相信不相信身体会好啊？你想不想自己站起来啊？你想不想观世音菩萨帮你站起来啊？好，台长现在给你加持一下，你站给大家看看好吗？好，你先扶他起来，你边上那个人把他扶起来，把他扶起来。好，老妈妈，你们先扶着他啊，你们先扶着他，好吧，扶着他啊。好，大家看见了吗？老妈妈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啊！我告诉你，好，再站一下，好，看见了吗？大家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吗？没人扶的，谢谢观世音菩萨。好了，你看。叫他下去他又不下去了，让他下去吧。所以我告诉你们，神奇一定会发生，你们好好的学佛修心。我告诉你，老妈妈，你现在精神已经比刚刚进来的时候好很多了。老妈妈，你相信不相信观世音菩萨会救你啊？相信。好，讲话声音响点了吧。
老妈妈，你相信不相信台长能够救你身体越来越好啊？哎，老妈妈，你能不能自己多吃点东西啊？好不好？老妈妈，脚抬起来给大家看看，脚抬起来给大家看看，不要站起来，脚抬一抬啊、哦，哎。大家想想看啊，我告诉你，你赶快让他吃丹参片，哎，然后给他小房子加量。你现在放生不够，你给他许个愿，你说我观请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慈悲我，因为我非常孝顺，我不想让我的母亲过早的离开我，请观世音菩萨慈悲我，让我多尽点孝心。观世音菩萨是很慈悲的，说不定他又能延寿。谢谢。我讲给你听，他的阳寿还有，能讲吗？他看不见，你就别告诉他了，听得懂吗？哎哎，哎呦，他眼睛看我喽，好厉害的！哎呀，我的妈呀！老妈妈，卢台长刚才说你很长寿的啊，好好念经，好不好？讲得响一点，好不好？哦哦。好了，你给他多念点经，好不好？放生啊，多给他放生，放上千条鱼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啊，我在这麻烦一下，你看看我父亲啊，过世的父亲啊。叫什么名字？周继芳。啊。周来的周。哎。纪念的纪。哎。芬芳的芳。周继芳。啊。什么时候死的？1991年农历正月初三。1991年。农历正月初三。嗯，1991年，周继芳，不好，还在地府。哎，还在地府，不是地狱啊，在地府，不是太好，听得懂吗？你好。要给他念多少小房子啊？你呀、啊哎，要给他念49章、嗯，好吗？好了，好。你看他现在头都来的时候头跌下来了，你大家看见吗？头现在一直昂在那里了，看见了吗？你看，刚刚脖子都撑不起来的。好了，好，老妈妈啊、哦，希望你好起来啊、哦，好好听话念经。好，下一个，赶快。